我们现在来到了台中的大里，哦，在 Toyota 正前方但是今天好像又有一个车主心情不是很好，什么车呢？哦呦，Toyota 的最大死对头 ，RAV4 最大死对头 CR-V 而且是最新版的 CR-V， 你看，哦呦好像有很多好玩的事情在里面呢，我们要不要进去聊一下？Tommy 哥，大家都知道我全国跑，那停车的费用应该很高吧？推荐大家使用遍布全台都有停车场的跨区停车服务哦，只需付1个停车位的租金，可以享受5个停车场的生活圈。我在台北市选了一个，在我家旁边也选了一个，在中正艺文特区也选了一个，每个礼拜去台中赏屋，所以在台中也选了一个，常常去高雄玩都没有停车位，也在饭店旁边选了一个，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选择停车场。官方只针对频道粉丝提供优惠哦，优惠额度非常有限，欢迎有需要的朋友千万别错过咯。哇，今天太开心，我们来到台中哦。对，Tommy 哥好像也不是台中人，Tommy 哥是哪里人啊？在嘉义那里。嘉义跟我住桃园，然后我们约台中碰面。哎呦，今天应该是有什么事情可以来好好的分享一下。很久没有车主来分享这一台本田的 CR-V 了。虽然说它现在还是卖得很好，但是分享的人越来越少，可能是已经一段时间了。但是今天这个。对，我们 Tommy 哥好像这个脸色不是很好的样子，没关系，我好好来分享一下哈。这个车子之前你是开什么车？之前开那个尼桑的车子。哦，你上的车子，是为什么想换车呢？就是车子久了，很多毛病了。哦，开始有毛病了就对了。那些车子在有毛病了以后，你要换车就想换休旅车子。是。那休旅车有看了什么车？当初有看 RAV4，还有看 CR-V。哦 ，CR-V RAV4。对。就是反正就是RAV4 不是在那里吗？你看我们那一边，我们在 Toyota 的正前方。那时候有去看了 RAV4 跟 CR-V， 就这2台。还有纳智捷也有。哦，好，那没关系，我们一个一个来看。Toyota 怎么没有选呢？那时候 Toyota 卖的如火如荼，是不是？因为我家里本来就有一台4.5代的 RAV4。哦，你已经是 RAV4 的车主了啦，所以想换换口味，就对。对，因为 RAV4 的车它比较有 Toyota 的特性。哦 ，Toyota 特性是什么？它开起来就，因为它就是自然进气的车。哦 ，NA 车款。对当然说它在中段加速，还有它的马力没有那么大，开起来它是蛮平稳的，蛮平稳。就是这样子应该就是跟大家讲的一模一样，就是大家想的那个样子，绅士车。新属人的赛，看站落去袂行，卡麻去。会小厝想到无愿意走，我想到无愿意走，我想看你买起还是安怎走？刚刚又讲到纳智捷是哪一台 ？U6 还是 URX？ 当初大概是 URX。那怎么没有选择 URX 呢？因为当初我1年多前买的时候，那时候纳智捷开始有一些店面开始收了。哦，纳智捷的店面开始在收就对了。对，爱惊的对了。对，我们怕说这个品牌如果买了之后，它会不会变成没有在这个市场上，以后维修是个问题，受服的部分。对。但是去试完觉得还 OK 吗？试完就是说它配。当然说很多电子化的东西电子化的试完还 OK， 只是说怕它会挂掉的。对，因为很多那个面板非常大。好。然后很多新的电子的东西。好，没关系。那反正你最终是选择这台 CR-V 了哈。那这个 CR-V 开到现在，感觉应该是还 OK 吧？开了多少里程了？什么时候？开了7908啊？什么时候交车的？2021年9月的。2021年9月，所以大概1年多的时间了呢，1年半左右的时间了哈。就是讲一下缺点缺点就是说人家说它的这个隔音比较不好，是尽量 gay。是真的对，它是因为如果我自己4.5代的 RAV4 跟这台比，的话，如果在比较差的路面上，它的隔音就是说 RAV4 的声音就会比较闷一点。比较闷啊。对，然后它这台是比较声音直接传进来，它的在比较好的路面上是差异不大。差异不大。当然，如果在比较差异的路上，它就会有明显差异。好，
那还有一个人家比较常讲说它的漆用的比较差，是不是？是啊，哎，就是有的人是会生锈，你这台有生锈吗？没生锈啊，只是已经改善了啦。对，只是前面保管好像有石头碰到就有。哦，就见底漆了，哦，比较薄就对了。对。OK， 好，但是这几个都是老掉牙的问题了。哎，就是这个我们 Tommy 哥呢，绝对不是因为这个事情，我们千里迢迢跑来台中呢，跟我们告诉了，对不对？哦，这到底是什么问题让你这么生气呢？因为这台车，我从一交车，后来上路就发现它有很明显的，应该是说。类似滴滴的金属摩擦声，金属摩擦声，对，也有人说这个像哨音啊，哨音哦，也有可能说吹口哨的哨音，对，哦，然后它在车速大概40到90之间，然后转速大概1450转到2200左右，这个之间如果你轻踩的话，它会产生这个滴滴的声音，当然有些人跟我说这是。很类似涡轮的吸气声，涡轮吸气声。那我不是很清楚什么叫涡轮吸气声，所以现在这个声音还存在吗？哦，一直存在，一直存在啊！不然我们实际去试看看，听看看哦。2000 years later， 哎，听到了呢，但是我刚刚那种情况，车子比较多，比较难录哈。我们放一下 Tommy 哥录的。哎，刚刚好像有那种机械的一个吸气阀的那种声音，对不对？对，就是踩油门，然后从40几就会开始有那种滴，然后它不是很大力踩，它轻轻踩，那个声音就跑出来了。轻轻踩，那个声音就跑出来。对，然后穿到那个车室里面。对啊。那它是一个很高频的尖锐声。高频的尖锐声。OK， 好，那没关系，既然已经听到了，那你就回去处理就好啦。有啊，已经处理很多次了。一开始回去的时候，技师跟你讲是，当然一开始我找那个营业员跟我说，我的车有这个声音，营业员就跟我回复说，这个声音他没有听过，他以前没有听过。对，那当然我就回原厂，在1000公里就回去跟他讲这件事情。那是找技师试乘的时候，技师也听到了，说这个可能是涡轮的声音。涡轮的声音。对，一开始说是涡轮声音，对不对？那他们组长的立场是说，那我们为了确认这个问题，是不是要拿试乘车来做一个交换比对看看，看它是哪里的问题。当时因为我的认为是说，当然是买新车嘛，但大家想说不要被拆来拆去了嘛。那如果既然要拆，那请拿新的来拆嘛。那后来这件事情又呈报到他们本田的上个高层上去。最后就是说找本田的屏东厂的一个技师来做确认。所以原厂有派人，对不对？对。那个技师来确认之后，他上车绕了一圈之后，就说这不是涡轮的声音，是变速箱的作动声。所以就是技师，经销商的技师说是涡轮，对，判断是涡轮，是。然后原厂的技师判断是变速箱，对，屏东厂的技师。那既然原厂屏东厂应该是比较专业，那有做什么处理吗？就是说这是正常的，就正常，干嘛要处理呢？有这个声音是正常的，对，BB 给完那有这正常是野车干嘛 B？ 你知道？他们说后来就是说，应该CRV每台都会，应该都会有这个声音的，只是我的比较大声，还是合乎规定啊。那你有去听别人的有这个声音吗？我去开了好几台的车，试乘车，还有其他亲朋好友啊，然后邻居街坊，这台车卖太好，很容易借到。其实这个大部分都没有都没这个声音。好，那假设是变速箱，因为它这是 CVT 变速箱，是你另外一台是 RAV4， 是也是 CVT 变速箱，是有这个声音吗？没有，所以理论上应该不是变速箱的问题听起来应该不是。那你后来有再去跟他们沟通吗？因为后来这件事情又本田就说正常的，他们口径就是说正常的，干嘛要处理？后来我又去找消保官，那消保官之后找各单位来嘛，那时候
本田的总公司的人跟那个经销商的可能是主管，还有那个本田的那个屏东厂的那个技师也上来了。那在消保官那边，最后他们一直坚决就是不是涡轮声就是变速箱，它是正常的。那没有什么问题。不是涡轮就是变速箱，这是正常的，没什么问题。对。那他当初还讲一个，说这个声音还合乎那个噪音法规，还在噪音法规里面。那我当初跟他说，噪音不等于异音。异音怎么可以算噪音呢？他的逻辑很奇怪，只要声音小一点就可以就可以当做是正常的，意思是这样。那时候消保官也是觉得很不可思议啊。那当初消保官也有建议说，如果那车主如果不满意，那经销商本田是不是想有没有办法买回嘛？那我当初说实在的，也有一种说，如果经销商如果想买回，我也想卖掉。可是他又不想买回了。他不是说这是正常的，对吧？他们就没有再接下去说这件事，是觉得条件谈不好，就是说你愿意卖的价钱跟他愿意买的价钱不合，还是经销商根本没这个意愿？对，经销商就沉默不说了。OK， 好，那后来是又怎么处理？你目前的状态是？因为这台车已经一直在存在这个会滴滴的声音。它本来想说是开久一点，它会不会好？还是换一点油就会变好？有换油？有。对，如果是变速箱问题，换油看看呢？有这个事情。当初有一个过程，就是本田知道这件事情，他们有找那个技师来给我录音。那录完音之后，他们又说一定是他们认为这个判断是由技师说是由本田总公司判断的。他们也一直认为是这个变速箱的声音。他们就找一个。他们就给我换一个很特别的变速箱油，换一个很特别的变速箱油，是日本进口的。那个不是正常你们看到那个规格的变速箱油。印度神油，不知道，就特别的。他给我换了说这个可能可以帮忙消除那个这个异音，就对。那时候建议我要开1000公里。那我开了一开始当然换了之后，我开回去就这声音还是在的。那开了1000公里也还是在，所以代表说跟变速箱油没有关系了。对，我不知道。这个我不清楚。然后这个换了完之后，我跟他说没有用啊。那音是从哪里？我跟他要那个报告。至少我陪你试这么多次了。我来台中这边跑好几趟了。你总是要给我报告嘛。对。他们说这个报告不可能给你啊。报告不能给你。对，我不知道啊。记得其他几项都是他们现在就是他们认定就是这样子的。所以说你现在就等于也没辙了。声音有没有越来越大的趋势？我是觉得有大一点点。有大一点，而且你才开7000多公里呢。因为这台车我开了都会听到声音都会很浮躁。很浮躁。对，就像你家住在机场，每天听到这些飞机的起飞声，你会觉得很舒服吗？真的，就是感觉就类似的哈。对，因为一踩它就叫。所以意思就是你现在几乎都开你另外一台 RAV4。我还有一台 Vios， 有一台 Vios， 就是都开其他车啦。对，这一台就几乎都是来修的时候才会开。这7000公里至少有2000公里是都在修车厂的路上贡献出来的。开了1年半，只开了5000公里，剩下的2-3千公里都在修车。就是这个意义没有办法。当然这个过程我有去找别的经销商。当然他们的看法都是比较偏向是涡轮的。涡轮的声音，但是原厂技师不认为是，但是他们认同有这个声音，只是他们不觉得这是问题。对。所以他的车子可能也有这个声音，所以他觉得是正常的。这个我就不清楚。我也不知道哈。好，那没关系，最终我们还是希望你的车子可以圆满的处理好，不然这车子其实卖的这么好，一定有它的很多优点比如说空间大或外形好看，或是它的 ACC ADAS 比较完整Level 2的，好好的体验它。但是我们最终还是要来一个真心话不冒险。什么是真心话不冒险？就是这个 Tommy 这个讲真心话，让对
这个本田 CR-V 有兴趣的人呢，不会后悔买错车。所以你要讲真心话哈。假设再回到1年多，然后1年半前，一样是这些预算，一样的考量，一样的使用情境，一样是纳智捷现在已经不会有问题了，现在有大财团入驻，所以它好像还 OK 了哈。你依旧会选择这台本田的 CR-V 吗？应该不会，应该不会啦，因为它不是只有品质的问题，它不是只有品质问题，就是因为我这一段期间这样子，我买车我只希望跟大家一样就好了，不用特别不一样，对，我不要有特别啊，就一样这么简单这么基本的一个要求，居然做不到，对，就是你有问题帮我处理，当初想法是你帮我处理好就好了，因为这个声音实在太特别了，那你这个声音一直很刺耳，对，那你帮我处理好，可是他们一直觉得它是正常的，它是正常的。那我觉得我去开别人还可以开4层车，有的真的没有这个声音几乎没这个声音哦。那有声音是正常的，那没声音不是不正常的吗？有声音是正常，没声音是不正常的，是吗？你这些逻辑很厉害哦。对啊，他到时候这个问题是我们目标是把车理处理好，不是把车子处理，就是把车主处理掉啊，不要再埋怨这件事，把问题处理好，不是把车主处理掉。对啊。那我们刚刚就是这个 Tommy 哥呢，就是他的车子遇到这状况了，所以我们还是希望说，原厂或者是他这问题，也许外面的功夫比较好，随便给你弄弄，搞不好就好了呢。我上次有遇过有那种车主去原厂弄了几10趟，全台湾的保养厂都跑过，修理以后还跟你讲正常，最后外面的2颗螺丝就结束了。这个问题都不知道。这个问题我去找民间的那些专门修一些变速箱的，还跟涡轮的，他们当然是建议我说，因为这种东西你的车还是在保固期的，那他们不便帮你拆了，拆了会影响保固何况这种拆了他们也没有把握说他们一定是抓得到这个问题，所以他们尽量不要在保固期内，对，他们不想帮我处理这台车，他们不是说我想花钱，他们就想做，他们也不认为。他怕有纠纷呢，对他们怕以后你只要动了这个，那如果原厂你有其他坏掉，原厂会不，就会认为这你有改过车，还是去外面处理的。原来，对，所以不是现在我想找外面帮我弄，也没办法，人家也不想帮我处理这件事。你这进无步退无路呢。对。那没关系，后续看怎么样就是再麻烦 Tommy 来跟我们分享也让这个本田的车主CR-V 车主呢也知道说，目前有一台车遇到这种状况。如果你的车子呢也有类似奇怪的声音呢，欢迎在下面留言或者是私讯我，你也来分享你的状况是不是原厂跟你讲是正常的呢？我们期待有更多人来一起支持真心话。我们感谢 Tommy， 下次见了，拜拜。因为我爸这台行车记录器用没多久就坏了，而且他的车美式也没有倒车显影，所以我准备帮他安装这一台 HP S750， 先挂上行车记录器本体，接下来来安装后镜头。简单吗？完工了，超感动！前镜头上下，后镜头上下，这种烂货可以直接丢掉了。